大家好，我就是老人，欢迎来到制表之么 Watches and Wonders 现场直击。大家都知道帕玛强尼在制表领域是一个神奇的存在，背靠实力雄厚的山度士基金会，他的创始人呢同样又是腕表的修复师和制表大师帕玛强尼先生，现在依然活跃在工作的第一线上。而且还有一点，就是他们家的腕表这两年也是非常的热销的，所以这次表展期间呢，我也想去他们家的展台看一看今年帕玛强尼的新款腕表是什么，以及展馆里是否还有什么其他彩蛋表款，跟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好了，今年帕玛强尼的新款腕表都在桌子上了，我觉得他们今年的新表还是很值得大家来看一看的。很多人对于帕玛强尼的腕表的概念，这两年呢可能会说，哦，他们有个通达系列，对吧？一体式链带，然后呢两根指针很简洁。但其实呢，简洁的背后有不简单的地方。我给大家举几个例子，比如说他们在去年曾经推出过这枚 GMT 追针腕表。很多人说 GMT 追针是追什么呢？其实出差的时候，大家在调 GMT 腕表的时候是非常有挑战的，因为很多人不会调表，包括转那个表圈，对吧？世界时啊什么都搞不清楚。而这枚腕表呢就非常简单，我到了当地之后需要改变几个小时的时差，摁一下，原本隐藏的时针呢就出来了，然后呢两个地方的时间呢就显而易见了。而当你出差结束之后，再按一下表冠，又回到了正常的腕表显示。这才是真正把炫技和实用结合在一起特别好的呈现。而今年帕玛强尼把这个用起来很简单但原理并不简单的追针 GMT 功能做了升级，推出了玫瑰金表壳和表带的版本。大家可以看到，玫瑰金材质其实更适合这个米兰蓝的盘面啊，戴在手上更有老钱味了。而与此同时呢，它又能让腕表的分量感相比钢款更加到位一点，尤其对于说帕玛强尼这个价位的用户而言，你习惯戴了贵金属，可能就不再会去考虑钢款腕表。当然，炫技不止于此，帕玛强尼还推出了一枚更好玩的表款——追针计时腕表。哎，没有看错。这个追针和计时腕表上没有小表盘，甚至于连多一根针都没有，它是怎么实现追针计时呢？粗看两根指针，但是当你需要做倒计时的时候，摁下下面的按键，一次走五分钟，多了一根针，然后呢摁上面的按键，每一次一分钟。这也就意味着你比方说需要有一个18分钟的倒计时，下面摁三下，上面摁三下，就是18分钟。而18分钟到的时候，两枚指针出现重合，你会发现它用了一个非常简单直观的方式告诉你倒计时追针该如何实现。虽然这枚腕表一共只有3根指针，但依然可以简单清晰地看出什么时间还差几分钟。而如果说计时结束了，摁一下归零，它又变成了帕玛强尼通达 PF 标准的两针呈现。材质和尺寸方面，不锈钢的表壳和表带，外加一个铂金材质的滚花表圈，40毫米表径配灰色的表盘，整枚腕表看上去非常儒雅简洁。但是懂行的人看到旁边两个按钮就知道，你这枚帕玛强尼不简单。所以你会发现，帕玛强尼在做复杂功能的时候，你从外观上来看一切都非常简单，而功能在运转的时候又非常的实用，但是机芯来实现这些功能的时候反而都是具备开创性的，别人之前都没有做过这样的 GMT 追针，以及没有做过这样的倒计时的方式。这就是帕玛强尼制表与众不同的地方。而且呢，这次表展期间他们还推出了两枚看起来非常纯净的腕表。首先第一枚就是他们家铂金材质的通达 PF 两针腕表。你没看错，这应该是目前世界上在售的最昂贵的两针加日历的腕表。这枚腕表售价超过70万，而它的表壳、表带、表圈，甚至于是机芯里边的自动陀，全部都是铂金材质。所以这枚腕表虽然看起来非常轻薄，但它分量感十足，戴在手腕上绝对有质感。不同于帕玛强尼其他的通达 PF 系列那种格状大麦粒肌肉纹饰的效果，这枚腕表的铂金盘就是用了最简单纯粹的喷砂处理，让整个表盘看起来很有质感，但又非常的纯粹。当然，如果你觉得仅仅是两针加日历过于简单乏味的话，他们还会给你增加一个复杂功能，
就是一个飞行陀飞轮版本，同样是铂金材质的表壳、表圈、表盘加自动陀，但这次在6点到8点钟的位置，它增加了一个飞行陀飞轮，让简洁的腕表盘面上增加了一些律动的乐趣。这两枚通达 PF 的铂金表款也是帕玛强尼在今年的 Watches and Wonders 上发布的全新腕表，特别适合那些追求极简风格但对制表细节有着极高要求的用户，我觉得他们就是最适合的选项。当然了，我个人觉得在帕玛强尼展台里我最喜爱的表款呢是这枚帕玛强尼的通达 PF 镂空款啊，为什么啊？因为我觉得两针款对于我个人而言太素了，作为一个腕表玩家，我希望腕表的盘面能够稍微丰富多彩一点，而这个镂空款恰好满足了这个需要。因为当你拿起目镜去看这枚腕表镂空的正面细节的时候，你会发现这枚腕表还是能够相当值回票价的存在，而且镂空的表盘呢也会让整枚腕表呢看起来更加复杂和有趣一些，而不仅仅是一个两针功能的呈现。而且针对不同预算的用户，这个镂空款不仅有钢款还有玫瑰金的版本，我相信他们将来也会推出铂金的版本，到时候很多用户又会非常纠结了，极致简约的铂金版好看还是这样一个镂空造型的铂金版好看呢？下次表展我们也许就能找到答案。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并没有，今天帕玛强尼展台里最大的惊喜是它一个非常漂亮的套装，里边是三枚帕玛强尼的年历表款，分别是格力高里历、夏历还有回历。这三枚腕表都是帕玛强尼用不同的方式记录时间、历史、文化的一种展现，而且这次的套装中的三枚全部是铂金材质的表款。你要知道这个套装一共只有三套，当你看到这期节目的时候，三个套装都已经售罄了。价格是什么呢？50万瑞士法郎，大概相当于400万人民币，是不是很厉害？好，以上就是本期这表什么 Watches and Wonders 帕玛强尼展台的专题报道，希望大家持续关注我们的节目，更多好看的腕表节目就在这表什么了。